哦，我是唱山歌。布丁从一个帅气的小伙子变成一个油腻的大叔了。换你。好久没出门的布丁显然有点不适应。布丁，你看到那只猫的渴望没有？你看你的死队都跑了。布丁一脸犯傻，然后又出来了啊。过分了，过分了，出去就过分了啊！这叶子如何？要跑，要跑出去，要跑出去！但这叶子重量完全承受不住布丁。这原本要取的快递的，看这样子，离的快递也没取成。走走，回去。